据联合国人权高级专办办公室声明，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米歇尔·巴切雷特应中国政府的邀请，于周一开始进行为期6天的正式访问。这是自2005年以来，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首次出访中国。访问期间，高级专员将会见国家和地方级的高级官员。巴切雷特为期6天的访问将会到访广州、喀什及乌鲁木齐视察。美国总统拜登周五开始了他上任以来的首次亚洲之行，这次出访旨在加深与亚洲欧盟之间的团结，表明美国对该地区的经济和安全承诺，以抗衡中国的影响力。到访的第一站是韩国，随后将前往日本并出席四方机制会议。拜登此行凸显了华盛顿重返亚洲的战略和决心，加强与盟国的关系，共同衡制中国。据土库曼斯坦官方电视频道的消息，在哈萨克斯坦副总理斯科利亚尔对土库曼斯坦进行正式访问的框架内，签署了一项天然气销售协议。斯科利亚尔在会见了土库曼斯坦总统塞尔达尔，双边讨论了两国之间的政治、商业、经济、文化和人道主义问题。俄罗斯议会周五表示，正在考虑立法允许40岁以上的俄罗斯人和30岁以上外国人加入俄罗斯军队。与此同时，俄罗斯国防部宣布，俄罗斯西部军区的防区内紧张局势持续增加。在此背景下，俄罗斯西部军区将在今年年底前组建12支部队。彭博经济研究报告指出，中国的经营封锁措施可能使其今年经济成长仅2%。相较之下，美国今年国内生产总值可望达2.8%，预计美国经济成长自1976年以来首度超越中国。据报道，2%的经济年增率也是自1976年以来中国最疲软的扩张。2022年第一季度，哈萨克斯坦与土耳其之间的贸易额达15亿美元。据哈萨克斯坦国家收入委员会发布的消息，2022年第一季度，哈萨克斯坦与土耳其之间的贸易额达15亿美元，占哈萨克斯坦与世界各国总贸易额的6.5%，位居第3。据芬兰能源供应商周五援引俄罗斯天然气工业股份公司的通知称，俄罗斯对芬兰的天然气出口从今天开始被切断。据报道，俄罗斯是芬兰天然气的最大供应国。